三万，你看妈妈干啥呢？给捣乱去，我去，去捣乱去，藏起来，三万，再给藏起来，藏起来，哎，呀，呀，干什么呢？你俩，我操，你干啥呢？三万，怎么回事啊？不是，三万，爸爸如果要是没带钥匙的话，能不能把钥匙给我拿来，并且把钥匙给我撇下去，把钥匙给我撇下去。三万，哎，把钥匙拿撇去，能撇去，撂下去，哎，哎，三万，你看妈妈在那干啥呢？三万，去捣乱去，快去，去捣乱去啊！捣啥乱？快捣乱，啊，捣乱，不让他玩，不让好好玩，快去捣乱，啊！干呀？不让他玩，快去捣乱去他。干啥你啊？三万，我问你个事儿行不行？三万，行不行？行啊，三万，你告诉我咱家你最喜欢谁？你最喜欢谁？啊，最喜欢妈妈呀？啊，那三万，你告诉我咱家你最讨厌谁呀？最讨厌谁？啊，最讨厌那个啊，最讨厌那个，那个都让你摸跑了。三万，以后能不能不欺负妹妹了？别欺负她行不行？啊，行不行？行不行？行啊，行，你好好摸摸她，三万，摸摸她，摸摸，好好摸啊，好好摸妹妹，啊。哎，好宝贝儿啊，真乖，三万啊。